画面中，一只斑马不幸被狮子逮住，只见狮子死死地锁住了斑马的喉咙，将它给牢牢控制住。面对如此强大的对手，斑马并不认命，顽强地拱着身躯，不断地反抗着。然而狮子是不可能放过斑马的，躺在地上紧紧地扣着斑马的脑袋，不给它任何喘气的机会。双方就这样僵持着，但斑马并没有放弃，一直在寻思着该如何摆脱这种窘境。为了活命，此时斑马拼尽了全身的力气，不停地移动着自己的身体，将狮子按在地上摩擦。这时狮子有点力不从心了，迫不得已松开了口，斑马便立马抓住机会甩开了狮子，快速地朝草原方向跑去，幸运地捡回了一条小命。